亲爱的灵魂，欢迎你来到这场疗愈旅程。这个冥想是来自夏威夷原住民智慧的疗法 Ho'oponopono。它是一种很深层的灵性与情绪清理工具。现在就让我们开始今天的冥想练习。现在，请找一个安静、安全的空间，坐下或者躺下，轻轻地闭上你的双眼。请把注意力带回到呼吸上，慢慢地吸气，吐气。每一次呼吸都让你更靠近内在的宁静。让我们慢慢地扫描身体，从头顶开始，放松你的额头、你的眉心，放松你的眼睛、下颚，整个脸部，让肩膀慢慢地垂下，并且放松整个手臂，还有你的手掌。继续往下，放松你的胸口、腹部，放松背部、骨盆、双腿，一直到你的脚底，让你整个身体像云一样的柔软，像水一样的流动。此刻，你是安全的，你是被爱的。接下来，我们将进入神圣的清理之中。第一轮的5句真言清理，这是对自己说，请你轻轻地对自己说出这5句话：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曾经否认你的痛苦，忽略了你的感受。请原谅我，请原谅我过去没有好好的聆听你，拥抱你。谢谢你，谢谢你一直在陪我，哪怕我从未真正的感谢过你。我爱你，我爱你，现在此刻全然无条件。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，我允许我打开心门，让神圣流动进来。请重复对自己说这5句真言：对不起，请原谅我，谢谢你，我爱你，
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。接下来第二轮5句真言清理，是对他人说。现在，请你在心中想起一位让你有情绪的人，这个人也许是家人、伴侣、朋友，甚至是你自己。然后，请你在内心观想这个人就站在你的面前，你对这个人说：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在我们的互动中带来了混乱或者误解。请原谅我，请原谅我未成熟的反应，请原谅我内在的痛。谢谢你，谢谢你让我看到自己需要疗愈的部分。我爱你，我爱你，超越伤害与过去的剧情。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，我愿意放下，允许我们都被疗愈。请继续对这个人说：对不起，请原谅我，谢谢你，我爱你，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。对不起，请原谅我，谢谢你，我爱你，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。此时的你，如果还没有睡着，就请再让自己做几次的深呼吸，让自己可以更加的放松。慢慢的吸气，吐气，吸气，吐气。接下来第3轮的清理，这是要对宇宙，我们的潜意识记忆说：现在我们向宇宙，向神圣源头，向潜意识中那些我们尚未觉察的记忆，并且对他们说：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内在无意识的程式，
创造了许多的阻碍与痛苦。请原谅我，请原谅我与这些记忆共振太久，忘了我是自由的灵魂。谢谢你，谢谢这些记忆的出现，它们只是要被看见与清理。我爱你，我爱这一切，我爱宇宙的安排，我爱我灵魂的旅程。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，我允许神圣进入我的生命，转化一切需要转化的。这个时候，你可以重复说这5句真言，并且同时观想宇宙白光流入身体，清理你过去所有的旧有模式。对不起，请原谅我。谢谢你，谢谢这些记忆的出现。我爱你，我爱这一切，我爱宇宙的安排，我爱我灵魂的旅程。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。对不起，请原谅我。谢谢你，我爱你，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。对不起，请原谅我。谢谢你，我爱你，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。现在，让我们进入静默的整合时光。你可以选择持续在心中默念这5句真言，也可以静静地观察内心与身体的感受。对不起，请原谅我。谢谢你，我爱你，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。想象一股温柔的金色光芒正围绕着你，这个光芒它不断地对你说：你被爱着，你正在回家。请允许自己沉浸在这份深深的宁静与温暖当中。
亲爱的灵魂，今天你完成了一次神圣的清理，你让爱再次的流动，你让潜意识被看见与释放，你值得被拥抱、被爱、被原谅、被祝福。请深深的吸一口气，让所有的光与疗愈带回你的身体。吐气，感谢自己愿意踏上这段旅程。当你准备好，就可以慢慢的动动手指头、脚趾头，轻轻的张开眼睛，回到当下。你已经更靠近你真实的自己。我爱你，谢谢你，请原谅我。我允许爱与疗愈进入。今天的冥想就到这里，谢谢你的聆听。我们下次见。